你的三好荣幸，中华应代表之前提来宾中好。今天大家以满怀兴奋的心情欢聚一堂，欢乐中秋联欢，很温暖，所以每次有这个聚会我都想办法来。这个疫情 COVID 已经三年了，我也已经3、4年没有跟你们见面。我觉得这次能够再一次跟大家见面，谢谢大家的宽待，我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每一年都能够做一次聚会，这样大家都很开心。谢谢大家。各位老师，各位校友，午安。今天我很高兴见到比较长时间没有见的朋友，没有见的校友。我更高兴的，有几个从大陆的、从印尼的，还有从其他地方来的这个校友们，更加高兴的是王清宪先生，谢谢王清宪先生。第一次确实很少，可能以后搞不到。我们从台华游到国内的这个困难时期，也是国内的动乱时期。这个是我首先请允许我代表小孩子的声音表示祝福，代表校友们感谢龙华的一个机会，但是他们呢做了很多的工作。刚才我听了中学会长讲的啊，在疫情当中。好事多办点事事，谢谢大家。相连，风雨并肩，为
来，来吧，亲爱的朋友，来吧，亲爱的伙伴，让我们为相遇举杯祝愿。不偏偏夜无眠，爱在天上人间，何绵绵心今夜欢乐无限。